我山海关占我大明国土，是何居心？侯家父子，精忠报国。皇上，皇上请三思啊！皇上，皇上请三思啊！请将嗜血为盟，提反贼人头前来，其详议已决。廖将军何出此言？ 皇上，侯云舒行事鲁莽，带兵出征，屡次擅作主张，虽谓行之于患，但莫迟暮于难，还请皇上三思啊！皇上，清军此番行踪诡秘，唆使去剿匪，可偏偏又向我军粮草之处。云舒恐其袭击我军粮草，多次警告，可对方不但不解释，反而偷袭。